这次谁先捧啊？这次是把这个奖杯交给了啊，就是还是大番薯吗？好的，大番薯。哦，捧起了这个奖杯，这就是马修赫伯特呀！他又一次的捧起了属于自己的王冠啊！事实证明，好吧，这个大满贯和 Major MVP 真的不是灾物的终点，他的终点真的，他的征途可能真的就是星辰与大海啊！这个选手还是太厉害了，今天也是一如既往的保持了高水准发挥吧。其实甚至这个来到Mirage，他的操作发挥都很好。当然Mirage的那个最后一局，我觉得他还可以再站出来一点。如果那局赢了，说不定就没有图5了，好吧？感谢大家陪我一起看了一场这么精彩的决赛，就是精彩。我觉得 Map4还是很精彩的哇。Map4不精彩吗？还行吧。终于能休假了，大番薯终于可以玩这个 MMORPG 了啊！大番薯超爱玩 MMO， 好吧？